接着第三则新闻带您来关注的是一则关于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 3D 打印机。在乌克兰持续抵抗俄罗斯入侵的战争中 ，3D 打印技术正发挥越来越重要的作用。美国国防部采购和维持副部长 William Wapaldi 表示，美国已向乌克兰交付多台大型工业级 3D 打印机，这些打印机能够为乌克兰军队提供备件和战场设备的 3D 打印替换品。这些工业级 3D 打印机的大小与一辆小卡车相同，能够在现场为乌克兰车辆、飞机和机械制造零件，以便更快地进行维修，而无需等待传统的零件和供应链。Wapaldi 表示，乌克兰工程师最近已完成使用这些设备的培训，这些打印机将直接部署在战区。乌克兰在战争期间一直在努力生产维修零件，这些工业级 3D 打印机的到来将为乌克兰军队提供重要的支持，帮助。感谢您收看 TCMIC Daily CNC News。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